家好，我是口水，又见面了。今天我要为大家试吃一个最近非常有名，在泰国网上非常火爆的泰国网红榴莲芝士蛋糕。现在我就拿到了这个蛋糕，这个蛋糕来的这个路程非常的漫长，它需要有7天提前预定，然后我们买的是3磅的蛋糕，可以整个办公室一起分享，它的价格是1650泰铢，大概330块钱人民币的样子。我们来看一下它长什么样子吧。漂亮吧，我知道它不是很漂亮啊，但是它是这个有整块的这个榴莲在上面，就是很新鲜的这个榴莲，然后它用的是金枕头榴莲，下面是这个这个 cheese cake， 就是芝士蛋糕，然后有很浓郁的榴莲的这个香味。是还没有打开那个盒子的时候，它的味道就已经很浓郁了，那我们就来尝一尝吧。蛋糕切下来的一块，像这样，你们可以看见吗？它是有4层，我之前没有看见，它还有糯米，它是分了4层，就最底下是这个饼干，就和一般的 cheesecake 一样，然后这层是一层糯米，然后上面就是蛋那个 cheese 的部分，然后就是有上面的这个榴莲，那我们就赶紧来尝一下吧。它送来的时候需要放到这个冰箱里面冷冻。这样，它的这个 cheese 的部分，榴莲的味道非常的浓郁，它把这个榴莲呢混入到了这个，应该是把它的这个榴莲的这个肉打到了这个 cheese 的里面，就像那种香蕉味的 cheese 蛋糕啊，或者是别的，就真的很榴莲味，很浓很香，然后甜味也比较适中，然后有这个糯米就比较有嚼劲，然后又加上了底下脆脆的这个饼干屑，它挺好吃的。我要试一下，如果配上这个真的榴莲，然后就是榴莲本人，它的味道会怎么样？每一年泰国榴莲厂的季节都会有一些和榴莲有关的东西非常的火爆，变成红极一时的网红产品。这个就是今年的爆款榴莲芝士蛋糕，去年的话是那种泰国人叫冰酥，就是那种那个冰，就是那种绵绵冰，然后上面有榴莲，那个去年很红，然后今年就变成了这个榴莲蛋糕。如果你恰好在这个时间来到了泰国的话，那这个时间段就是吃榴莲最佳的时间，榴莲成熟的季节就从大概3-4月份开始，4月份一直5月份，然后它会从这个中部先开始比较熟，然后延续到南部，就是这整个吃榴莲的方式。榴莲它就是一个闻起来比较臭，然后吃起来比较香的一个水果。它的味道真的是很大很浓郁，然后它的内心比较软软的，如果你把它放在冰箱里过了一段时间，它就会产生那种冰淇淋的那种口感。现在我要一起吃一口，它的口感很实在，就如果你一起吃的话就真的很丰满，然后 cheese 的味道反而变得非常的淡，而榴莲的味道很浓，就是那种很好吃，它很好吃，它就是那种你混入了榴莲本身之后，它的味道会比较奶油香，然后这个榴莲蛋糕的味道就是那种甜甜的，然后反而这个榴莲本身的榴莲的香味会被这个cheese蛋糕的这个部分给掩盖掉，但是它热量应该非常高，这个很值得推荐，很有特色，但是你需要在网上订，我们看到消息是在Facebook 上面，然后要提前7天预约，你才可以吃到这个榴莲网红蛋糕。那么更多更好吃更好玩更好看的东西，就请你关注我们，我是泰会玩，我是口水，我在曼谷等你哦，拜拜。